足哥说电影包你能听懂，今儿给大伙聊一部韩国的悬疑惊悚片《记忆之夜》。影片一开场，我们的男主蒙圈地从一场噩梦中醒来之后，发现自己正坐着车跟着哥哥和爸妈前往新家。站在新家的门口，蒙圈地是越看越不对劲儿，总觉得自己以前曾经来过这个地儿。蒙圈地的哥哥眼镜哥非常的优秀，打小就表现出了异于常人的天赋，琴棋书画吹拉弹唱，可以说是众多女生心目中的偶像，而且还是名牌大学毕业。咱这么说吧，除了一场车祸造成的腿脚有点不利索，其他方面没挑。对于患有慢性神经衰弱的蒙圈地来说，哥哥不仅是他的偶像，也是他学习的榜样。在收拾东西的时候，蒙圈地看到二楼的一个屋子房门紧闭，似乎里面是有什么猫腻。眼镜哥说，之前的房主在里边放了一些杂物，还没来得及搬走，所以咱哥俩得先暂时在一个屋里睡了。这个时候，一个搬家的工人问蒙圈地，说戴眼镜的那位是你哥？蒙圈地说，是不是看着不像？其实这事儿谁都不能怪，只能怪我比他长得帅。到了晚上，突然电闪雷鸣，一场暴风雨似乎就要来了。一家人正吃饭的时候，蒙圈地说，那楼上到底放的什么东西啊？感觉神神秘秘的。他爹爹王的呗，说谁知道都什么乱七八糟的玩意儿。不过我可提醒你啊，那房间千万不能进，不然万一前房主说丢了秦始皇的玉玺，咱家可赔不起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蒙圈地突然听到从楼上那个放杂物的房间里传来动静。王大白说，你神经衰弱肯定是听错了。这个时候外边的雷电也挺配合王大白的工作，咣当一声就把蒙圈地给打懵了。到了后半夜，楼上放杂物的房间又传来了响声，蒙圈地刚想进去看看什么情况，眼镜哥突然在他背后出现，哥俩吓得都是当下猛地一颤。蒙圈地说，刚才我听到这屋里有奇怪的声音。眼镜哥趴门上听了听，说你是不是又忘了吃药了？你这种病情啊，药可千万不能停。转场之后，哥俩打着伞在外边闲扯淡的时候，一伙不明身份的人突然出现了。蒙圈地紧赶慢赶，还是狗撵兔挽一步，眼瞅着眼镜哥被这伙人扔进了面包车。转过天，警察来到家里调查情况。蒙圈地说，虽然这帮人是干什么的我不知道，但我记住了他们的车牌号。警察说，那车牌号我们查过了，根本不存在。眼镜哥被绑架的这些日子，蒙圈地仍是不停地做噩梦，即便是吃了药也没屁用。眼镜哥在被绑架的第19天的早上啊，居然神奇般的回来，而且身上连一点伤都没有。经过专家的测试，发现眼镜哥得了解离性失忆，被绑架这段日子的事啊，全都随风而去。睡到后半夜，蒙圈地突然发现眼镜哥一个人偷偷溜了出去。第二天一早，蒙圈地说，你昨晚上干嘛去了？神神秘秘。眼镜哥说，开什么玩笑，我一直在睡觉，你是不是又忘了吃药了？而就在这个时候，蒙圈地发现了一个诡异的现象。蒙圈地说，哥呀，你以前瘸的是左腿，怎么现在改右腿了？眼镜哥说，开什么玩笑，你得抓紧时间吃药。到了后半夜，眼镜哥又瘸着腿出门了，蒙圈地跟在后边一看呢，吓了一跳，因为他哥哥的腿不瘸了，走起路来是虎虎生风啊，当时就把他给看懵了。蒙圈地坐着出租车啊，一路尾随着眼镜哥来到一背街小巷，发现眼镜哥呀，竟然是一黑帮老大。上回去他家调查的那俩假警察啊，也是眼镜哥的手下。当蒙圈地正在瞎学墨的时候，被眼镜哥的手下给发现了。接下来是一场追逐戏，蒙圈地在前面跑的是失魂落魄，眼镜哥的俩手下追的是激情四射。当蒙圈地正倒气儿的时候，突然就被眼镜哥给中蒙圈了。第二天早上，蒙圈地醒来一看呢，这气儿就不大移出来，说你这个大坏蛋诈骗犯，我现在就去警察局报案。眼镜哥说，你看到的那一切都是虚幻，昨晚上我一直在家里睡觉，老弟你一定要稍安勿躁，是不是又忘了吃药了？蒙圈地吃完药之后，这情绪明显稳定多了，他还真就认为是自己神经衰弱看错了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他突然又发现了蛛丝马迹，现在他可以完全的肯定昨晚上发生的一切绝不是自己做的梦。随后他把这事儿啊跟他妈咪冷淡婶说了一遍，冷淡婶说，这事儿太可怕了，咱得赶快告诉你爸。蒙圈地说，如果眼镜哥今儿晚上啊还出去下酒馆，咱就跟我爸一起去看一看。到了后半夜，蒙圈地起来尿尿的时候，突然听到冷淡婶正在打电话。冷淡婶说，这下可完蛋了，眼镜哥的行踪啊已经被蒙圈地给发现了，咱下一步该怎么办啊？蒙圈地一听当时就吓尿了，意识到自己很有可能是中了别人的圈套，于是这哥们虚晃一招撒子就撂了。蒙圈地来到警察局报案，在核查蒙圈地身份信息的时候，警察说，你1977年出生，今年41岁了。蒙圈地一听就懵逼了，说今年是1997年，我才21呢。警察一听就笑了，说大叔你可别瞎胡闹了，你看看挂历，现在是2017年呢，你该不会是脑残吧？蒙圈地走到镜子前一看，这当下就是猛的一颤，心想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是我荷尔蒙不够用，还是我内分泌失控了？
转场之后，蒙圈地回到家，发现屋里一个人都没有。当他正下球转的时候，眼镜哥、冷淡婶和王大白突然出现。眼镜哥说，在1997年的12月份的时候，这里曾发生过一起凶杀案，而你就是那个杀人犯。可我们给你又灌辣椒水，又上老虎凳，你就是不招供。后来通过催眠专家王大白，我们才知道，原来你得了解离性失忆，以前所有痛苦的事儿全都随风而去。所以为了唤醒你的记忆啊，王大白利用复杂的催眠手段，让你回到了案发前的1997年，并且搬进了受害人的家。我扮演你哥，王大白扮演你爸，冷淡婶扮演你妈，想摸清楚当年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而你听到的楼上的动静啊，其实是我们工作人员不小心弄。而我被绑架的那19天呢，其实是个意外，因为我是黑帮老大呀，所以那天晚上啊，我是被警察给拿下。从警察局出来之后，我们接着进行忽悠你的计划。眼镜哥说了半天呢，蒙圈地虽然还是满脑子蒙圈，但他隐隐的意识到可能要大事不妙。于是这哥们趁眼镜哥不备啊，跳下车撒子就溜。蒙圈地在逃跑的过程中啊，不幸被一辆汽车给撞蒙圈了。不过这一撞啊，比催眠还给力，蒙圈地竟然回忆起了过去。哎呀，要知道是这样，当初还不如让汽车给撞一撞。原来这蒙圈地啊，以前有一个幸福的家，但随着一场车祸的发生，他的家呀瞬间是变得稀里哗啦。爹妈领了盒饭，哥哥住进了医院。主治医生龙套叔说，你哥哥的情况可不太妙，再不做手术的话很有可能就要交饭票。为了给哥哥筹措手术的钱，蒙圈地铤而走险接了一杀人的活。雇主说，家里只有一个女人俩孩子，你去要了那女人的命，但俩孩子不能碰。这蒙圈地对杀人呢本来就没什么经验，拿着刀进屋一看就不想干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女人的大闺女开始不停地尖叫，这下可把蒙圈地给吓尿了。这哥们儿一慌啊，无意中把大闺女干掉了。女人跑到楼上一看，吓得是花枝乱颤。此时蒙圈地的脑子已经彻底乱，很快又让女人领了盒饭。这哥们儿刚走到楼下，就撞见了女人的儿子小正太。小正太说，我妈咪哪儿去了？蒙圈地说，你赶快回被窝，从1数到100，连续数10遍呢，你妈咪就出现了。小正太回被窝查处，蒙圈地正准备出门的时候，无意中看到了墙上挂着的全家福照片。原来雇他杀老婆的呀，竟然是他哥哥的主治医生龙套叔。蒙圈地走了之后，小正太给龙套叔打了一电话，说我连续数了10遍，我妈咪不仅没出现，还和我姐姐一起领了盒饭了。龙套叔一听就懵了。这个时候蒙圈地突然出现，原来龙套叔给他老婆呀买了巨额的人身保险，想等他老婆嗝了屁，然后再拿着保险赔偿金呢去花天酒地。蒙圈地说龙套叔是禽兽，龙套叔说蒙圈地是大傻帽，两人狗咬狗一交手，龙套叔很快就交了饭票。蒙圈地从痛苦的回忆中醒来之后，发现眼镜哥正站在他面前。眼镜哥说，我就是当年那个从1数到100的小正太，你告诉我，当年是不是我爹地雇你杀的我妈咪？由于蒙圈地不想再给眼镜哥过多的伤害，于是说这一切都是我自己的主意，跟你爹地也没有一毛钱的关系。影片的最后，眼镜哥生无可恋跳楼领了盒饭，蒙圈地也自杀嗝了屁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吧，就算生活不下去，也别违法和乱纪，为了私欲去害人，早晚让你下地狱。